OK，因为我没有副屏，我只能看，只能就是要不然开一个这个，要不然开一个那个，这样看啊。嗯，想一想啊，咱们先从月线开始看吧。这个是我们的单子啊，把这个先引掉。呃，首先的话呢，月线级别在4月份收了一根看涨的阳线，是吧？然后基本上吞没掉了3月份所有的跌幅啊，回到了这个高点，在这个95769这个位置。然后的话呢，也回到了这个这么一块儿这个东上方吧。这里同样也是，2024年的收盘价和2025年开盘价，也是一个年度的一个相对比较重要的一个 RS 的一个区域。那么可以看到，在4月份的收盘价收盘在93548上方的话，这个其实是在月线这边相对是一种比较好的一种状态啊。你看，这是94125的收盘价。那么，从月线级别的逻辑来讲的话呢，它收盘在这个上方的话，为什么说它是相对比较好的一种 PA 呢？是因为在月线级别经历了去年3月份的这一段震荡的这个通道之后，震荡通道之后，也就是在通道之后突破是吧？突破来到之前历史的这个反向趋势线这个上方跌回，然后回踩了这个通道，然后我们在这个793、783的附近做了多，对吧？793、783附近做的多，然后我就跟你们说过，我说它回来的话，这根反向趋势线还会有压制的一个作用，对吧？因为它跌破回抽，然后再回抽，是吧？那么这个地方就是一个比较关键的一个位置啊。但从月线级别来讲的话，它只要在这个 S 的这个区域之上的话，其实相对来讲的话是一种比较乐观的 P A。这个月线级别能听明白吧？因为月线还是一个很完整的一个上升趋势，是吧？可以看到啊。低点、高点、低点、高点、低点、高点、低点。那么这个地方是否是基于这段上升趋势的另外一个 higher low 呢？我们是需要去更多的一些 PA 才能够确认出来的。但目前来讲的话，在月线这边，我之前给你们在上个月的时候说过，这个地方有月线级别的这个三推的这样的一个潜在的这样的一个形态在，所以然后包括它的一些其他小时级别的一些 PA 给了我们确认，所以我们在793就比较勇敢的去做多了啊，对吧？这个月线都能听懂吧？什么点对吧？荧光笔，荧光笔可以是吧？可以推动吗？OK，然后来看一下周线，周线级别也没什么好说的，没什么好说的。上周的这个周线的话呢，就是在这个 RS 区域之间附近的一个收盘啊。其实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关键的点就是，你看无数次的支撑，对吧？跌破，回到这里就会有一个压力，对吧？收复就看涨，这就是很简单的逻辑，很简单的逻辑。这就是周线。我们来看一下日线级别。在日线级别，我们在那个965附近就开始已经在去做空了，对吧？也就是我们的这个单，这个单，哎，我图呢？哎，我图呢？哦日线级别的话呢，我们是在96587挂了第一个单子，对吧？第一个头仓。然后我当时给你们的交易计划是非常清晰的，如果你 follow 交易计划的话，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看一下，嗯，
哎，好哪？你看这个是我们在什么情况下去？就是我们在什么情况下去哪个时间点去弄的呢？哎，稍等一下，对，看一下啊，我们讲一下为什么要有这个，对对吧？每个单词都要有自己的逻辑在里面啊，不是什么睁开眼随便摁一下就行。24号的时候，也就是在这个地方，这个地方的时候，它这一次是只插到了这个949，我们也在那个94277空过一个，是吧？对，然后被推了保护之后被打掉之后，他就在这里盘了好几天，没有意思的，这段行情完全没有意思。前一段时间呢，有一些直播可以去 YouTube 上去看，每天直播的给你们分析的一个点，就告诉你这个区间没有什么意思。嗯，然后后来的话呢，在5月1号的当天，然后我们成交了第一笔，对吧？96587的这个空单，96587的空单，然后它当时在相对较小的这个级别里面是有一些 PA 的，但是我先从这个日线里面来讲，日线首先来讲的话呢，就是935原本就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 S，那么它潜在的上方的一些，比如说这里啊952啊附近的这些流动性都是容易被打掉的。那清算之后，清算掉的是什么？清算掉的是在这段下跌过程中，然后有一些人错过了一段下跌，他在这里开了空，对吧？他可能在这个下方还是没有走，想格局，想空到什么4万什么之类的去，他就设个保护呀，或者说追空的人的止损呀等等都在这里。所以一旦在这里突破，那么他们就没了，他们就没了。然后在这里这一带提前做空的人，也就是在935附近提前做空的人，就会比较难受啊，就会比较难受，因为会变成一个上涨的一个推动的一个那个什么动能吧。所以在这个位置确实是需要去考虑做空的，因为在日线级别里面，我跟你们分享过这个对吧？是吧？这个下跌的五浪是吧？下跌了五浪之后，我觉得它会有一个 A、B、C 3浪的一个回调。关系，我们把这个现在调整一下，因为它现在下来。哎，奇怪，这等一下，等一下啊！屏幕小了之后，我还不太会那个啥了。这是什么东西？是 AC 的那个流动性。哦，我给锁了。先把这个先拖到这儿。那么在这个日线级别的话呢，在这一段，也就是我们在793做多之后，我就在开始看这个 A 浪的这个潜在投递的位置啊，包括比如说这个对这一带看一下啊，QC 是吧？然后笨币块形成一个强压的一个区域，那么在这个区间里面，这肯定会要去做，按照我自己的交易逻辑，我是一定会去尝试空单的，一定会去尝试空单。而且为什么我这次没有提到我说这里做空是裸空，风险比较高，要注意仓位。我没有提到过裸空这个词的原因是我们从这个地方做多到上来做到压力位，嗯，做的还整体来说还是不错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其实做空单只是顺着这个日线级别这个趋势去做的。那么在先入为主的情况下，我能够看到下跌了五浪之后，可能会跟随一个 A、B、C 3浪的这样的一个浪形啊。那这个 B浪我画到这里，并不是说它就一定会来这里，但是在这个地方肯定是几率的 TP 位，是吧？然后我今天睡醒之后一看，哎，来了，刚好来了，然后金包也响了很多，那么我就先做一次 TP。这里做 TP 的另外一个原因是我那天晚上给你们更新的时候。
我说97877加仓，他没有打到，我看了几个5分钟，我想了想，我说我不想去追求那个完美的点位，我就继续加了一部分仓位进去，继续加了一部分仓位进去，也就是在这个点。嗯，八嘛，5月2号，也就是在这一天的这个高点的11点的时候，我说我挂97877的补仓，之前会带损是吧？注意这个 A 点是否可以跌回，这都是里面的逻辑啊。哎把这个都先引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啊，它如果走的相对就是为了清算多头，可能再洗一波，再洗一波，然后如果这个 B 浪回撤相对比较深的情况下，那么下一次的高点我觉得是有可能超过这个前高的啊，下一次的高点可能会超过前高，也就是这个 C 浪的这个主升浪。那就是它如果回撤的过深，我的 C 浪会期待在新高或者105附近，就比这个要稍微再高一点，哎，其实也差不多这个位置。它如果仅仅把这个 poor low，对吧？我那天给你们画的那个 poor low 跌破回来的话，那我的潜在目标位仍然是这个二浪，这个下跌二浪这个高点，也就是在这段下跌结构里面的这个 area，也就是100K 这个心理上面的这样的一个防线，能听懂吗？能听懂吗？虽然喝酒喝的今天嗓子有点不舒服，可以听懂哈。OK，所以我们现在仍然处于一个潜在的 B 浪的一个回调的过程中。那么比较关键能确认 B 浪是否可以再走得更深一点的条件是底下的这个 Polo，在这个 Polo 附近的这样一个 PA 出现。所以在这个位置的话呢，那么我就只会先暂时拿着，这是我刚才解的。反正在这个纪律的 TP 位，因为我加了仓，所以我要在纪律位去 TP。如果我没有加仓的话，我都不会去 TP，是这样子。然后就目前的话呢，就是这样子，也没有什么其他的一些单子。然后来看小级别啊，小级别相对比较有教学意义的东西，讲了无数次了，再讲一次。我们来看一下，在上周的，也就是在5一的这个时候，4号的时候，当时在这个地方的时候，这个时候我已经到苏州了。这个地方我跟你们说，我说这个 Polo 要来了，看到了吗？啊，这把那个标签删掉。这是一个上升的一个通道，对吧？上升的一个通道，然后它在中轨受阻，VH 受阻，然后跌破这个地方，然后其实收回之后再去做是可以去做的，但是，我当时基于这个低点的流动性啊，我就没有太执着于在这个地方做多。其实这个地方做多的话，可以瞄着 POC 去做，但算了一下空间嘛，然后还有等等这些东西，再这样，那天那天就是我给你们直播了，对吧？我那天给你们直播了30号，我看上了。那因为那天晚上我要去机场接我老婆嘛，我直播完了我就出去了，再没有看。那么这个 Polo 就是我想看的一个 PA，也就是它到这个低点的时候，925附近的这样一个反应啊。如果它顺破继续往下的话，那么左侧还有很多的容性缺口、盘整区，这是上一周的开盘价啊，不一定会来这么低啊。
反正这一单会比较注意。那么它如果拿到这个低点的这个流动性之后啊，基于这个低点出现一个收针的行为，可以去尝试一个短多。那么在这个地方去尝试短多的这个 TP 位呢，其实就是935了，明白吧？其实今天日内在这个地方目前的这个价格也是可以考虑去做，也有符合做多的怎么说呢？做多的一些潜在的逻辑吧，有一些潜在的逻辑在，但是我不太想去尝试，暂时还不太想去尝试。我比较喜欢看到这个清算的比较狠之后，然后我再去我再去进场，就是之前很早的时候可以嘛，或者是捡视频嘛，对吧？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啊，在这里顶部三角形盘整之后呢，拿掉了 AC 的流动性，是吧？然后给你们发了，当时给你们给了，这个是啊，就是刚刚那个，就刚刚那个图，就这个图，哎，啊，这个吧，11点58的时候，也就是这里啊，2号晚上的11点58，对吧？也就是这根 K 啊，这根 K。我说了，我说注意一下这个 A 点是否可以跌回，我有这个 B 浪的这个偏见是吧？我也不会去硬扛这个空单，因为这个上方如果突破的话，它可能会来到比如说99附近，那么就没必要去做这个空单，可能就需要先去止损，然后等一个更高的位置再去重新做。然后呢，在更新完这个之后，也就是十一点11点的这根阴线跌回是吧？回抽收了一根啊长上影，再次回抽，然后就开始下跌了，也就进入了周末的行情，就开始，这就是我对 B 浪的偏见啊。但这个 B 浪可能在我的心里来讲的话，是走了刚开始，听明白了吧？这就是你手里面你的交易所里面为什么会有这个96587，或者你们在973加了空加了仓位的这个空单的原因，听明白了？嗯，懂了吗？啊，懂了是吧？那我这些我就删掉了啊，这都是本来早我想先说一下，对吧？出去没啥用啊，现在就在这个 VL 附近嘛，只能说有多多逻辑，但是我更倾向于这个 Pro 打掉之后的一些给出来才比较好，才比较好去做啊。这是关于 BTC 的，然后 BCH 还没成交，看还有啥？索拉纳，索拉纳当时接近这个157之后，我就跟你们说了是吧？可能也会有一段回调，但是它走是之前走出来，然后就再没啥了。LTC 就是当时那个通道呗，面大型 AMD 是吧？我还没开始启动是吧？那可能要等 BTC 调整吧。当时发的时候在哪？在这儿吧，这个附近啊，
第一次跟你们说，我说这个通道可能达到流动性可以去做个空，或者就是它这里跟 ETH 当时的日线的那个趋势线很像，你上面正好跌了个大，然后来到这个通道的下边缘，是非常的精准，几乎很精准，这个画的很早了，偏离回踩上去，这跌下来，然后这就有一个通道的一个，然后如果 LTC 如果 BTC B 浪要走得更低的话，那么 LTC 7849附近可以去考虑一下做这个 MD，可以翻一倍，这个意思，明白了吗？OK，我前两天我还有点想做 link，我其实也想去空一手 link，也就是在这两天的时候，这两天的时候其实有点想空 link，但它已经下来了，这是啥？这是 poor high 是吧？多没涨，没到时候呀，没到时候，但低点应该差不多在个12.7、12.5附近，这儿踩得很漂亮，这里踩得很漂亮。你看啊，这些基本上都是之前画，可能在这段行情里面给你们画的图，然后标的线，基本上就是它达到这个比较极端的。这是去年8月份之后连续踩这根10.4的这个 RS 是吧？然后上去，这个是周线级别的当时的一个高点，这都很早了，然后再回踩这里，然后上来。那么这里日线有 break 吗？其实是有的，是吧？其实是有的。所以下一个波段做日线的波段，基本上可以在12.5附近做到20附近，这是至少的，20是至少的。如果它后面今年下半年的行情比较 OK 的情况下，或者说它也不在12.5这个地方，它把这个10.4这个地方再跌破，然后这样偏离一段再走上去，也是符合条件的，也是符合条件。所以做多 link 的区域肯定不是在这里，肯定不是在这里，就不会去做。它不同于 BCH 的这段日线的这个收敛的突破啊，我个人认为，在这个地方开始去建仓是比较合理，所以我的单子是一直挂的。这个可能如果要做小的波段的话，其实有利润就可以走，有利润到时候有利润就可以走。然后如果是大波段的话，你可能需要拿的时间比较久一点，但是回报率应该是非常高的。对，这是我会在这个季度，在这个季度会比较关注的一个标的，会比较关注的一个标的。刚说了个啥？弹幕划过去之后我就没看见了。等一下我看一下。BCH 的风险放在什么比例比较好？放量加仓，反正最多给个2%吧。看一下1620、1640，这是啥？以太坊的价格吧？以太坊好像也没啥好讲。我那天给你们4月30号给你们晚上直播的时候就跟你们说了，我在这个地方做了1587的币本位的第一次 TP 之后，我就没有看过它，我就没有看过它，只是有一些
可能相对大的警报，你看这里，但是我这个保护已经推了啊，就下面警报响的时候，我仓位早就没了，我已经把保护推在我这里啊。嗯，然后上方的话，这中间这段我压根儿不是特别想看，压根儿不是特别想看，感觉这里走通道的概率比较大，可能就这样走回来。我是这样想的，我是这样想，但我的成本价很低，所以目前的话我不太想去动。做短线日内的话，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多的机会。这一天的时候，这天的时候，其实以太坊把这个低点，日线的低点打掉了。然后 BTC 的话，好像是30号这里看见没？这个地方，以太坊是还飞吃过这个低点，但 BTC 没有。所以它如果再来一次的话，你只能去看17、17这个附近，17、17这个附近是做风险相对较高的位置。但是我仍然认为这个以太坊的这个目前的这个位置还是比较 OK，就看大级别的，出现的低点也怎么说呢，相对还行吧，相对还行吧，这里留了个 EQ，哎，这还好。从周线级别来讲的话，它就是不允许跌破17、14，这就是一个比较严格的位置。然后走强还是2151，然后这里离开盘还有一半，也没有什么想做的。其他就没啥，其他就没啥，就这样吧。然后那个什么，祝大家节日愉快，下播了，拜拜。